们现在来看一下常用的找软件和工具的一些渠道有哪些。我们一般找我们所需要的软件工具，一般去这些网站上，首先是正版中国，这个网站上多数的软件都是正版的也有限时免费给大家使用的看我们限时免费的，然后还有收取一些费用的但是它的价格相对便宜很多，大家可以在这个上面购买一些正版软件，也可以白嫖一些限时免费的软件。第二个呢是破解网站网站会把很多软件破解，然后供大家使用大家注册一下根据相应的流程，然后下载软件就可以使用还有移动端的这个软件下载渠道，就是这个酷安和还有安卓端和苹果端。在苹果端还有一个应用，就是最美应用的手机下载软件。我们平常要找一些比较好的软件，或看一些软件有什么推荐，我们就可以看这个少数派在这个少数派上面有应用推荐，我们可以看一下相应的一些软件。还有一个渠道就是大眼仔，大眼仔上面有很多软件，它进行了分类我们在日常办公中需要哪些软件，我们就可以在这里呢找一找它还有教程和资源。还有一个是渠道，就是软件爱好者，软件爱好者是一个综合性的软件工具的一个导航网站，它里面有软件推荐，还有教程，还有很多资源的集合，是一个综合型的一个软件工具的网站。好，这就是我们经常用来找软件的一些渠道，这些我想给大家整理好，大家只需要知道怎么用就可以。